哼，老七，咦，二叔你也在啊？刚洗完澡睡不着，过来商店玩一下。你们两个卵仔，大晚上的不睡觉，来找我干啥？睡不着啊，出来找你约一下广场舞那几个张开宽松姐出来叼点宵夜。这个点，人家睡觉了吧？老七，你认识这些怎么都是张开宽松，没有情节吗？哟，有的不错了，我还管他关该松啊！哎呀，老七，别啰嗦了，赶紧打电话问一下喂。老七主要是那个宽姐啊，能帮我问一下，叫她出来叼一餐宵夜。喂，关姐，肥仔叫你出来叼一餐宵夜。谁呀？有人啊？你谁呀？说话呀！告诉我地址在哪里啊？你是哪里的？你说。那不说话了，老七，你还是打给松姐。不行，这个点他们几个男人都在家的，不要冒这个险了。难搞哦。我知道打给谁了。那你赶快打给他，问问他出不出来。是不是单身的先？上次他说是，到目前为止我还不确定他是不是钓我的鱼呢。啊？不接呢？通呢？他不接。喂，我操！喂，喂，年轻人呐、天涯何处无芳草，何必要在附近搞？我靠，钓鱼佬！快跑！